FPS 游戏很大一部分乐趣源自于枪械自定义配件系统，一把游戏10分钟，武器配装有时就得花上半小时。除了搭配各类琳琅满目或酷炫或性能优异的配件外，还有一个至关重要的环节，选涂装。涂装的样式五花八门，有的低调内敛宛如隐形杀手，有的个性张扬科技感爆棚。但其实相较于武器配件来说，武器涂装既不能提高性能又不能增加收益。那么当游戏照进现实，涂装会起到什么作用，又会发生哪些变化？本期视频我们以美国大兵为例，一探枪械涂装发展的究竟。和游戏中乍眼吸睛的涂装相反，真实的战场往往是怎么低调怎么来。试想一下，当你身处战地，硝烟弥漫，手中紧握的那把步枪虽金光闪耀，却与周遭环境格格不入，这时出于对自身安全的考虑，你是否会萌生改造武器的念头？裹布条、绑树枝还是喷油漆？以上所有行为都是出于同一个目的，通过外在伪装让枪械变得隐蔽。现在常用的伪装枪械途径有两种，一种是将特定的涂料通过特殊工艺喷涂到武器上，这叫做涂装；另一种是给武器裹上伪装网、粘迷彩胶带等，这里我们简单粗暴地称其为包装。这张照片中，一名美国大兵巧妙地用绿色 100mph Type 胶带为自己的 M16A1 步枪披上了伪装。与纯黑色的枪身相比，这种黑绿相近的伪装色大大增强了在越南的茂密丛林中的隐蔽性，能更好地与环境融为一体，降低被敌人发现的几率。此前我们发现，二战时苏联狙击手也会在冬天给武器裹上布条，达到伪装和保护武器的效果。更有趣的是，太平洋战争时期，为了适应湿热气候和水陆综合战役需求，美军士兵们创造性地想到了给枪口套上避孕套，看似荒诞却十分有用，不仅减少了空气湿度对枪支的损害，更有效防止了蚊虫在枪管聚集引起炸膛。此外，避孕套还有很好的防水、引火、急救功能，大大提高了战争中美军的生存率。因此，二战时期美军仅在太平洋战区就消耗近1.5万个避孕套，且几乎和性毫无关系。面对这种情况，美军也只能无奈表示再定制一批更大的。以上这些外在的简易包装和涂装有着本质区别，篇幅限制，本期不加赘述。包装说完了，我们再来说说涂装。通常来说，枪械涂装泛指在枪上所涂的一切色彩，现代军事常用迷彩涂装。枪械迷彩最早可以追溯到一战时期，德国人率先将迷彩涂装应用到火炮和马克沁重机枪上。二战期间，澳大利亚军队为了满足在太平洋岛屿丛林作战的需求，也在冲锋枪上镶嵌涂上绿色和黄色油漆。可见二战时期枪械迷彩涂装就已经被多次应用。从90年代末和21世纪初美军实际作战行动看来，美军更适应丛林迷彩装具及作战服装，这都是在植被茂密的环境中展开的战事。然而无往不利的丛林迷彩在遭受那件事的恐怖打击之后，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911事件后，美军在阿富汗、伊拉克两个以沙漠泥土为主的环境中展开了两场全球反恐战争，这使美军的作战环境发生了巨大变化。此前美军在热带和亚热带地区的作战中，丛林迷彩因其良好的隐蔽性而备受青睐。这种迷彩设计模仿了树叶、草地等自然元素，使士兵能够融入丛林环境，降低被敌人发现的几率。而反恐战争主要在沙漠和城市环境中进行，这使得丛林迷彩的隐蔽效果大打折扣。特别是在沙漠地区，丛林迷彩与周围的黄沙形成鲜明对比，宛如一片醒目的沙漠绿洲，反倒增加了士兵被发现的风险。为解决这一问题，沙漠迷彩被广泛使用。当时的攻伐武器都是蓝黑色，在沙漠中显得尤为醒目。特种作战单位继承了以往给武器喷涂的传统，将武器喷绘成沙色，以更好融入沙棕色的环境，降低枪械的可见度。如这款 MK12 步枪就被涂上了沙漠色涂装，海豹突击队则使用了喷涂成泥土色的 MK20SSR。甚至在2005年的红翼行动时期，我们可以看到海豹突击队的每名成员都将其步枪喷涂成了沙漠色。同时，大量的喷涂实践也引起了枪械制造商的高度关注，并逐步推动对某种特定颜色的标准化生产。2006年前后，比利时埃芬公司根据美军特种作战司令部的需求，对 SCAR 突击步枪进行了第二次改进。最为突出的就是将原本的黑色枪体修改为沙色，并投入量产，交付美军特战单位使用。这可能是美军第一把整枪采用原厂沙色涂装的步枪，在当时全是蓝黑色的美军轻武器中非常具有标志性。这就是 MK16-17 步枪。除了绿色、沙色，还有这样、这样、
这样的迷彩，可谓五彩斑斓。其中最具代表性的颜色非 FDE 色莫属， FDE 是这个的缩写，简而言之，它应该是一种特定的大地色调的棕色。之所以说应该是因为像颜料行业的任何颜色一样，并不是每家公司都能按同一色号调配，常见的 FDE 色都是在沙色、棕色、铜色和泥土色混合的哑光色范围里自由发挥，根据不同的比例可以呈现出多种色调，如这样、这样或这样。所以我们能看到 FDE 色只是一种泛指，并不是特指的某一种颜色色号。结合相关资料，我们发现关于 FDE 色的起源目前并没有确切的考证，但这个词自2014年起就已广泛出现。我们推测可能是民间枪械爱好者对这类颜色的泛指总结。 FDE 色与美军目前的主流迷彩颜色高度适配，因此在新枪和枪械配件上也得了广泛应用。例如这款整枪都采用了 FDE 配色，与单纯的碳色消音器相比，整体色调更偏向灰棕色。此时随着特种作战部队细节被媒体逐步披露，给枪械喷涂装几乎和特种作战这一时髦词汇紧密相连。面对此番情景，在一个枪械自由的国家，军民们可坐不住了，武装到牙齿的装备已经满足不了他们的狂热追求，为了让自己的武器看起来更战术更精锐，民间也开始效仿特种部队对枪械进行涂装，甚至掀起一股 tactical cool 的潮流。商家也嗅到商机，纷纷随大溜推出 FDE 色涂装的枪械。我们查询了美国几家军械公司的步枪受欢迎程度排序，发现 FDE 色都名列前茅。收集资料时，我们还发现在 Clock Talk 论坛上，某位美国海军退伍军人发出 FDE 色存在溢价问题，并指出在二手市场上同样条件的枪械 FDE 色可以多卖$100-$150。我们也进行了比价，发现官网渠道 FDE 色的标价会比常规颜色贵2%-4%左右。这不仅仅是颜色的差异带来的价格变动，更是背后所承载的木墙、球艺等多种心理因素在推动枪械涂装蓬勃发展。现在除了冰冷的战术需要，涂装还被赋予了娱乐属性。那么话说回来，猛男限定的芭比粉又怎么不会让人眼前一亮呢？这里是小满叔，谢谢你能看到这里，如果觉得还不错就点个赞吧，支持一下我们，下期见。